你知道的，我不喜欢脏东西。让我下去。嗯，上。平时见到我怕的要死，现在倒是主动。我难受。嗯。为什么要去那种地方？ 我要赚钱，我要赚很多钱，嗯嗯，让我去赚钱。你忍一下，啊、马上到家了。走，让我下去。乖一点，嗯，不然，不然怎样？嗯节哀顺变。 宁宁，你弟弟小陈是谢家的血脉，你一定要帮他平安回到谢家，这是妈妈最大的心愿了。妈妈，我答应你。 嗯、一会儿谢家人来接管葬礼，你负责哭，我负责谈条件。谢家是什么？是他。谢家的活阎王谢玉林，他怎么来了？从现在开始，谢玉婷少爷的葬礼由谢家接管，其他闲杂人等立刻离开。 他不就是谢家那个活阎王养子谢玉礼吗？可不是嘛，把亲生儿子排挤走连葬礼都不放过。请吧，我们不是谢家无关人的，他是我妈妈和继父的孩子，希望你能把他带进谢家。你认识我？你是谢家的养子，谢氏集团总经理，也是他的小叔叔。 我考虑一下。听说他冷血无情，手段残忍，肯定不想让小陈回去跟他竞争财产。万一他对小陈下手，不行，我得陪着小陈。我和我弟弟相依为命，希望您也能把我带进谢家。 不行。为什么？<laughs> 这就受不了了。谢家比这恐怖一万倍，信吗？那我也要去。想进谢家，得看你的表现。怎么表现？ 叶宁，不认识我了。叶宁，不认识我了。什么意思？我们见过。表现不合格，谢家不欢迎你，也不欢迎他。 监狱里，我们走着瞧。我一定要让小陈回到谢家。师傅，帮我跟上前面那辆车。宝、啊、姑娘，你坐好，保证给你追上。这就是传闻中的谢家。 若能找到谢老爷子，小陈的事也许就能解决了。跟了我一路，现在才好好表现，是不是太晚了？谢老回来了，小姑娘，你要不想缺胳膊断腿的，一会儿就放机灵点。 你哥的事情都办好了，都办好了。这是谁？如果我直说，不行，现在时机还不太对。爸，我现在郑重跟您介绍一下，这是我女朋友，宝贝，叫人。爷爷，宝贝，叫错人了。 虽然他的年纪确实可以当你爷爷，玛丽，你平时在外面怎么鬼混我不管，也懒得管，但你也得注意分寸。这孩子才多大呀？他都二十二了，你可别被他这张脸给骗了。嗯、你怎么知道我年纪大？知道这件事情很难吗？我知道你想做什么，但我劝你打消这个念头。 今晚先带他去住酒店，等明天一早送他去车站。还有，逆子 <laughs> <磁>，你给我交代，小陈到底怎么回事？我跟你好好聊聊。小姑娘，你就住在这里，等小陈来了也好有个照应。谢谢爷爷。 来日方长，姐姐，<laughs> 都收拾好了吗？我没怎么动手，都是小叔叔派人帮我弄的。他人可真好，差点生吞活剥了我们。哪里好了？姐姐，我为什么住主楼，你却住这儿？ 你离我好远啊！你姓谢，我姓叶。我能住在这里陪着你，已经很好了。姐姐，你不会离开我的，对吗？嗯，不会。我会看着你，直到你被接纳，得到你本该继承的一切。来，然后我要赚很多很多的钱，治好我的病，继续健康的活下去。 最近你杀的很凶啊，北城这么多个小公司都被你吃了个精光。老实告诉我，是不是受什么刺激了？管好你自己，不该问的别问。真冷血，连我都不说。 滚！嗯、别碰我！<laughs> 来嘛，玩玩嘛，是不是？你看隔壁的张少，对女人一点洁癖都没有。你要是碰了我，谢玉里不会放过你们的。这裴子的妞到底是谁呀、啊？<laughs> 谢玉里的名头都敢借？放开我！我只是来卖酒的，我不卖身。嗯、你一个陪酒女，你装什么纯洁？ 哥哥陪你玩是给你面子。救我<了>！啊！你是谁？我可是达利集团的太子爷。你要是敢动我、啊，我保让你……啊啊、所以，你会让我怎么样？ 你知道的，我不喜欢脏东西。让我下去。嗯，我下。平时见到我怕的要死，现在倒是主动。我难受。嗯。为什么要去那种地方？ 我要赚钱，我要赚很多钱，嗯嗯，让我去赚钱。你忍一下，嗯、马上到家了。走，让我下去。乖一点，嗯，不然，不然怎样？嗯嗯嗯嗯。嗯嗯嗯 我不能这样。为什么？因为你是我的小叔叔。我再问你一遍，我是谁？我，嗯，叶宁 <laughs>、嗯。 你属狗的吧？我属兔，但是兔子急了也是会咬人的。我怎么那么烫啊？发烧了吗？嗯。嗯开快点。嗯。 小飞子，不要离开我！不要离开我！我害怕，我不想一个人孤零零的走。放心吧，我不会让你走的。 念宁，为什么我找了你六年，而你却忘了？看画展送气球，免费看画展送气球了，叔叔。 免费看画展送气球、哦。哼！你在问我？对，你想要粉的、绿的、紫的还是橙色的？你在问一个失色症的人什么颜色吗？啊、叔叔，如果…… 我能让你感受到颜色呢。如果你想分辨红色，那你就感受一下草莓在嘴里酸酸甜甜的味道，就是红色。如果你想分辨黄色，让阳光洒落在手心，温暖的事物都是黄色。 向日葵跟发芽。如果你不能分辨蓝色，那你就感受一下海风吹过脸庞的感觉，那就是蓝色。 爱过谁的名字，浪漫是我的兵士。印象拍大师注定被孤独赏赐。手稿留住了炽烈的凄美往事。 赚钱计划，叶宁，我好不容易找到你，这次就算打断你的腿，我也要把你留下。来。你的归宿只能是留在我身边。小陈，昨晚睡得好不好？ 大小姐终于从国外回来了。是啊，离开得有三年了。听说是为了追她的未婚夫，为爱陪读。真是怕什么来、啊、什么，真是晦气！这就是外面带来的野种吗？哼！<laughs> 嘴放干净点。哎，那不是我多出来的便宜侄女吗？ 小姑姑，小叔叔，过来坐。我们没有吃早餐的习惯。这外面来的阿猫阿狗，比主人的架子都大。要我过去喂你吗？不用。哥。还要我催你？ 哥，你又背着思春姐找女人了？有女朋友还在外面乱搞，渣男、啊！你从哪听到的传闻？不用听啊，我都看到了。你偷吃都不知道擦干净的呀！<laughs> <laughs> 昨晚半夜捡了只小兔子，我好心救它，却被它反咬了一口。然后呢？然后我就把它先放了。不过我下次见到它呀，我一定吃了它。小叔叔吃兔兔不好。<laughs> 嗯、哥，思琼姐喜欢你那么多年，你好歹也洁身自好一点。那一百万的包还要不要了？ 谢谢哥，这就是大户人家嘛，一个包都能卖一百万的，不像我。我什么时候才能凑够这么多钱啊？小叔叔，敏儿要的那个包，你要不要一个？我不要，可以折现吗？ 就当做昨晚你对我的补偿。然后呢？你要钱做什么？去过更好的生活。等翅膀硬了，好离开这里，是吗？你怎么知道？你怕我？小叔叔，我……如果没记错的话。 我昨晚应该没有对你做什么，反而还帮了你。什么叫没做？我初吻都没了，还是被你夺走了。可是你吻了我，一个毫无技巧的吻，一百万，你有这么值钱吗？